问题要问你。问后魏之事，臣会实闻；问你和苍寒玉之事，臣会1000两。你怎么不去抢呢？你南乡万福无疆啊！问。不过说好了，你和他今生未来之事，属于天机，不在回答范畴之内。 苍寒玉上辈子为什么要休我？他自己没跟你说啊？就这问题，也值得你花钱来问本座？他只说都是他的错。嗯，也算是吧。他呀，那是太蠢了呀。 那个时候，齐王继位，垂涎你的美貌，捏造证据，构陷你叛国。藏寒玉替你揽下了所有的罪责，自己被打入天牢，忍受层层酷刑。四儿，四儿，四儿，四儿！啊！还有啊。 他就是心太善，太过于不争，所以在危险来临之际，没有能力护住你。哎，你这是哭了？没有啊，输你的钱。好了，买酒够本。 看在你今日如此伤心的份上，我再附送一条讯息给你。四儿，四儿，真不是在做梦吧？你没有做梦啊。 喝药吧，真不相信。那怎样你才信？嗯，那你亲着一下。陛下，太医走丢了，陛下，我去找一下啊。 先喝药，四儿，真以为你真走了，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五朝这么大，我能上哪儿去啊？苦，四儿喂着喝。那现在是鬼在喂你啊？用嘴喂。 陛下，这有一个很急的奏折需要您过。好像也不是那么着急，您继续。那我干脆帮你喝了得了。好呀好呀。你想那么美呢你？爱喝不喝。辗转，路过恍然，可是又落空。等啊，你奔而上，心狠应该失去太匆匆。人至于一双眸，披荆的一道锋。不越深，逃学寒剑出真言，汹涌。 在世界里疯，不罢休，学会从容。孤独把落日余晖都珍重，他在传闻里曾何去何从？从来冰雪消融，如现如生一场空。空荡荡去不回的瞳孔，藏你无穷无。 曾和谁相拥？庸人谈笑风生，如辜负爱意的驰骋。尘埃中一念言不由衷，踏不渡深渊，竭尽余生。生不逢，却独行，生死与共。糊涂把落日余晖皆奉送。 在故事里曾和谁相拥？庸人谈笑风生，如辜负爱意的痴嗔。